哎，老板，我们很少有玛莎拉蒂的车子，哎，这台车要做什么啊？这台车是来做碳纤维料件的修复，因为车主之前有遇到碰撞，他直接在他这个原厂件的碳纤维部分直接缺了一个洞。这跟以往我们修套件不太一样，以往大概都是裂开或者是小破损，它是直接裂了一个洞。那经过我们10来天修复让它几乎呈现了9成9新的感觉。这个原厂报价那西啦，你懂的啦。就非常的贵，然后交期也是要好几个月，所以这个大概用了10来天的时间，就帮它恢复9成9新的那个原厂的样子，看一下吧。